漂亮啊！兄弟们啊，昨天的那个100多斤真的太刺激了哈。然后今天我们下的是藕田啊，不知道有没有昨天那种惊喜啊？走，跟着镜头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啊，看今天的藕田能够抓多少啊，朋友们！希望有一个好的收获啊！还来看看这边这个怎么样啊？这个咋个全部闷死在里面了呢？啊？这啥情况？小霸王都闷死了。看这个怎么样啊？那个的霸王，这个肯定也是有货的呀。有几条。看天还没亮，看地方有没有？哇，漂亮啊！这小条子，那条子不大啊。看看这个，哎，没货啊！哎呦，霸王兄弟们，下面还有啊，这条是欧那个呀。那再看看这个啊，兄弟们。哦，没看到有嘞，我这网也有哈，2条。看看这个角落边，哦，新网子，哇，新网子爆网了，兄弟们，新网子爆网，看没？啊，漂亮啊！鱼泥，平时他们在这里电不了哈，你看这个。肯定是有的，就是不大。这个怎么样？耶，哎，有货！扒开就看到有鳝鱼。哦，洗一下。哇，这条子，哎，板正啊，这条子。你说这网爆不爆，兄弟们？我感觉要爆网。哎，有货，又爆了，兄弟们，爆网！不是爆网吗？全是泥鳅啊，大泥鳅。我给它扒了2网在那里面。这个是新网子啊，新网子小爆。小包一个2、3两啊！再看看这个，那扒拉2网也有啊，这个也有，1条2两，1条2两。看今天几斤黄鳝是有了啊，朋友们，看看这个勾勾，深勾勾有没有那个？哦呦，爆了，没爆，2条大鳝鱼啊！看这网怎么样，兄弟们，你们说啊？16个，我们看一下在中间一点。哎，新网子，新网子有货，漂亮！新网子都有货啊。第17个网，17个。17个，下面还有2条啊，18。看这个，又是新网子哈，18。哎，这网好用啊，新网子又爆了哈，朋友们。别闷到里面啊！19个也是新网子，我们看一下这新网子，全部闷死。鳝鱼还有活的啊，泥鳅全部闷死了。
哎，我勒个去，24，再往右哈，再往右货哈，兄弟们，哇塞，爆王，24，一，21条，都才翻起来了啊，21条，慢了啊，后面啥的，这条子就是挺给力啊，这个22，哎，有啊，又是一个小宝啊，22，这我没有，哎，这我条子要大一点。23，我们来看看这个24，这个草里面，哎，草里面还没那边根子多哈。看看这个，这个抛开，耶，没得货啊，大哥，不可能没得货哈。小条子总有2条啊。这个角落肯定是要爆网的噻，这么安逸的地方，看到没有？还可以啊，朋友们，这帮我下的啊，这个角落上这个，我们来看看爆没有？爆了好像2条啊，再看看这个，嘿，有条大的啊，这个有条大的。还行啊，那咱们来看看这个啊，这个角落边，平时是没水，现在来水了。哎，这条子也行啊。看看这边上的怎么样啊？这边上能不能有个爆网？哇塞，爆了，兄弟们，第一网就爆啊！我去，哇，全是这种小麻签条子。来看看这个。新鲜盖的草，这个怎么样？哟，又全是鳝鱼，兄弟！哟，这感觉给力啊！再看看这个，这会没有绷子都有货，看到没？小宝啊，好多长丝哦。应该那里是最后一网啊，先把这网收了。有货。哇，全有爆啊！哇，基本上都爆啊，在里面。哎，这个最后一网收了去，还有下个塘啊。这个塘基本上都爆了哈，这网也是啊，有货。我去，爆满，兄弟们！啊，这感觉爽不爽？啊，就你们，看熊师傅给我下的啊。哎，这里有货啊，这边看到没有？我有这大鳝鱼，漂亮啊！就这资源啊！来，朋友们，这个就是今天的收获啊！我今天可能有，有个10多20斤哦。今天还是条子不是很大啊，泥鳅比较多啊。今天好，然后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兄弟们。